林少，要洗澡吗？我给你放水。他还被吓了一跳，不过很快就镇定了下来，还好裤子没脱，不然就尴尬了。叨叨的目光落在林浩袒露的上半身，异彩连连。林浩的身形显瘦，他没想到脱了衣服的对方，一身古铜色的皮肤，肌肉棱角虽然不算非常的分明，但每一块似乎都蕴藏着无尽的力量。你怎么在这？于少说他晚上就不来这边休息了，让我留下来好好陪你，顺便照顾你。林浩一拍额头，看着对方笑了笑。现在这身衣服不错，比白天的好。是吗？白天我好像没穿衣服。林浩摇了摇头，这女人偶尔还是很会撩拨人的。你要在这里休息就睡。他一指旁边的空房间，就去那边吧。要是想回去，现在就回去。放心，阿庆不会找你麻烦的。说着，他便回了自己的屋。洗完澡后，他想了想，还是穿着整齐的出来，想看看对方走了没。这万一要是自己和老婆视频，对方进来了，虽说自己问心无愧，到时也解释不清了。别说什么相互信任，一边说爱着对方，结果和他人保持着暧昧或者不清不楚的关系。人与人之间的信任是需要相互小心维护的。男人所谓的逢场作戏，女人婚后还有所谓的男闺蜜，其实都是在为自己的放纵或者准备放纵找借口罢了。出来之后，发现对方没走，还小心翼翼地坐在沙发上，看到他出来，面上露出尴尬的笑容。林少是看不上我？我是正常男人，你是美女，脸蛋和身材都不错，所以不存在看不上。我跟阿珂还有阿庆不同，我已经结婚了，我老婆刚怀孕没多久，我不会做对不起她的事。这么说，你了解了吧？能成为您的夫人真幸福。林浩再度一笑，相信你以后也会找到属于自己的好男人，到时可要珍惜啊。叨叨不知道抱着什么心思，并没有离开，倒变得很老实，进了另外一间房便没有再出来过。吃完早餐才见到那两个货，还行，没有一副酒色过度的样子，毕竟都还年轻，1对1应该压力不大。我三叔来了电话，说昨晚和你定好的，今天带我们去马场看看。林浩愣了愣，昨晚和赵明增说了去马场，他还真没啥印象了。阿浩怎么样？于伐科一脸贱兮兮地问道。什么怎么样？昨晚他睡你的房间？孙贼，你还有这个爱好呢？在我房间里来是不是更有感觉？滚你丫的！林浩坐在旁边，看着两个大男人补充能量。没一会，3个女孩也相继下了楼，三人还有说有笑的。他突然明白，昨晚叨叨为什么不走了。或许他就是要营造已经和自己切磋过的假象，不仅是给赵世庆看好交差，或许也是给他两个同伴看的，证明自己的魅力也不差。这应该就是女人间所谓的胜负欲吧。没一会，众人吃过早餐，时间也到了8点多。赵明增的电话再度打来，林浩走时才发现3个女的今天居然还会跟着他。本要拒绝，结果下一刻发现叨叨看向他的目光中带着祈求，犹豫了一下，他还是闭了嘴。上车后就跟对方打了个招呼：丽叔，今天又麻烦你了。阿浩，你不必这么客气的，要是昨晚没睡好，你可以眯一会，这次去的地方有些远，开车要1个多小时。林浩看了一眼旁边的叨叨，没话找话道：昨晚睡得还好？挺好的，酒店的床很不错，你要是没睡好的话，可以躺下，我帮你按按头。说着还拍了拍露在外边丰盈白皙的大腿。不用了。见他主动开口说话，叨叨可不会放过这个机会。刚刚谢谢你。林浩自然明白他谢的是什么。没事，说起来应该是我不识趣。叨叨捂嘴轻笑。你和我认识的所有有钱的年轻人都不一样，因为我的每一分钱都是我自己辛苦赚来的。不说这个，港城赌马合法吗？在港城大部分赌博是违法的，但赛马跟麻将例外。你没赌过马？没有。赛马场多吗？不多，港城真正赛马的场地就2个，一个是在跑马地，离我们这蛮近的，但那边一般只有晚上才会营业。我们现在要去的应该是沙田那边的，白天有赛事的。叨叨还想再说什么，结果发现林浩的双眼已经微闭了起来，他适时的闭了嘴。还真的蛮远，开了1个多小时，近10点钟才到。赵明增在门口等着他们，本以为身边带着妞跟着长辈并不好，结果到地方才发现这家伙更牛，左拥右抱，直接带了2个。阿浩，过来，你小子我喜欢，只会说话，喝酒也干脆。林浩笑着上前：阿叔，您这还真是宝刀不老啊。男人嘛，生活一世，唯美酒和美女不能辜负，这话是谁说的来着？这话他问向的是赵世庆，后者尴尬的挠挠头，自己咋知道？李白说过差不多的。对了，还有成吉思汗也说过相近的话。林浩笑着回了一句：看看让你多读书咩，还是阿浩有学问。走吧，我们进去，今天阿叔带着你们大杀四方。众人正待进去，结果恰在此时，不远处走过来了一拨人，双方对视，皆是一愕。赵世庆笑着正想说点什么，赵明增挥了挥手：阿庆，进去吧。没成想李俊熙却像是忘了昨天输了的事，笑着迎了过来。江叔，先跟赵明增打了个招呼，然后又看向赵世庆：
昨天没尽兴，今天我们等一下再赌一场如何？赌就赌，怕你不成。赵明增微微皱了皱眉，自己这侄儿还真没法和侄女比，城府不深就罢了，还一点受不得激。他本想说点什么把此事绕过去，结果不等他开口，李俊熙倒是先看向他。晚辈之间闹着玩，曾叔不会阻挠吧？一句话把他要说的话给封了口。走吧，我们一起进去。他只能先将人劝散了。恰在此时，原本跟在李俊熙身边的一个年轻人突然走到了林浩的面前，立正，很正式的鞠了一躬。林浩先生您好。你认识我？林浩双眼微眯，带着一丝淡淡的笑容。请容许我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五条真二，看过林先生的照片。对了，之前我弟弟五条真三来贵国，还拜访过您。小日本表面工作做得都不错，就像现在面前的五条真二，李杰那是没得说，面善心黑说的就是他。林浩愕然，没想到在哪都能碰到五条家的人。哦，我和五条真三不熟，听说他吃线了，有没有好点？五条真二太阳穴边的青筋明显鼓了一下，不过转瞬间面上又附上了和煦的笑容。有劳林先生惦记，已经好多了。两人的对话看似有些不平等，而且五条真二把自己的姿态摆得很低，所以在外人看来就有点像主子训奴才的样子。原本好心情的李俊熙虽没听到两人说的是什么，但见此一幕面上的笑容没了，同时浮现了狐疑之色。昨晚他回家时忐忑的不行，生怕自己父亲狂风暴雨的来一下，结果父亲听说自己把游艇输了，也只是轻描淡写的训了两句，然后就安排给他一个新任务，就是陪好日本的友人，还说如果完成的好了，游艇的事就算了，如果不好，那以后就老实在家里的企业找个班上，不准再胡混。一大早他就去接了五条真二，对方说要看看赌马，他自然一口应下，没成想自己看不起的一个大圈仔，居然让五条真二这么重视。赵明增和赵世庆两人同样有些茫然，不明白这个小日本为何对阿浩如此的谦卑。而旁边的叨叨这一会的眼睛更亮了，他发现眼前这个高高瘦瘦的男人就是个谜，看似他跟于法科还有赵世庆一起是最无关紧要的那一个，但三人相处时偶然的一些决策好像都是他拿定的主意。还有现在这一幕更是让林浩的身形变得高大起来。现场除了两个当事人，也只有于法科多少明白是为什么。没聊几句，两拨人各自进去，于法科落后两步凑近林浩低语，对方有备而来，专门冲你的。不清楚。我看我们今天过后，明天就回去吧。林浩笑了笑，对方应该不会用一些下作的手段兵来将挡，我倒想知道这次是偶遇还是专门冲我来的。于法科叹了口气，多少有些担心。